暑假要来啊，为了邀请国内外朋友做伙来台南佚佗，市府文化局推出暑期自选任务南下时刻，同时结合台南四百多元的艺文展演活动，推出吃喝玩乐的多元形态折扣优惠。我们今年其实在今天出席的非常多的市府的各局处哈、哦，其实都各自办理了不同的活动哦，艺文展览性质的艺难忘哦。那或者是被定位为我们户外休闲的公生球、哦、那这三个活动其实分别它属性都不同，有一些是户外活动，有一些是这种室内的展演。在暑假期间我们举办了非常非常多的活动，也邀请非常非常多的店家以及商家一起来加入，不管是冷饮，不管是这个餐点，不管是旅宿，通通都有优惠哦。只要你能参加我们台南市举办的系列活动，那欢迎大家能够几点之后呢来享受购物以及餐饮以及住宿的优惠。南下时刻活动文化局也特别邀请到艺人郭子乾来代言，在记者会上郭子乾也模仿前行政院长苏贞昌以及总统赖清德向国人朋友推荐台南好佚佗。台北我也待不住啦，所以说南下来到这边参加我们市府所推广的南下时刻，真正若要好胜，都要请我苏贞昌，冲冲冲！市长啊，所举办的这个南下时刻这个活动，我常常讲，要选对的市长，走对的路啊。所以说，我们今天在座的所有的嘉宾朋友，可以透过电视的荧光幕，可以看到我们选了优秀的这个市长，我们才有优秀的南下时刻信赖选择的活动，信赖选择。姓黄也是选择、啊、相信赖清德，相信赖清德更要支持黄伟哲啊，怎么讲都有押韵啊。南下时刻跟台南在地品牌合作推出台南招待活动，民众在南下时刻指定的展览完成一点任务了后，就能得到优惠券，凭券就享有合作品牌独家优惠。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